个人的仇恨是不会让你幸福的。结婚当日，福康安来给昭华告白，有句话叫迟来的深情比草贱。昭华明确拒绝后，转身就走了。临走时，还不忘告诉福康安要向傅恒夫大人一样，报效国家，养心殿外。昭华和拉旺多尔基在向皇上跟璎珞行礼，璎珞舍不得女儿想上前去和闺女告个别，被皇上拉住了。临上花轿时，昭华决定和拉旺多尔基说出事情的真相。乾清宫没有走水，我知道。出来之后听说乾清宫平安无事，我立马就明白了，你故意放出信号。 让我放弃求求，别人都说昭华和魏璎珞不一样，其实我看来昭华最像魏璎珞了，有仇必报，不是不报，是厚未到。昭华说我不是一个贤良淑德的妻子，可你的要求天壤之别，还问亲王，我最后再给你一次反悔的机会，就算这样，你还愿意娶我吗？如果那天晚上福康安说爱我，或许……昭华，这世上也有如果。昭华听了之后满意的上了花轿，留下孤单的福康安远远的看着，把自己爱的人弄丢了。 或许真是天意弄人，傅恒和魏璎珞，福康安和昭华，这一对对都没有个好结果。 真是意难平啊。